上监狱又没吃饭，胃的恶心。有姜没？好像姜茶才带劲，压恶心。我也不知道，我问这嘛，我是不知道。有姜没？啊，中间搞点姜水。谢谢。我见咱爷爷奶奶的时候吧，咱爷爷他都是胃不好，给他烤姜吃，拿那个姜搁到这后边一烤都能吃原味。有时候我偷偷尝了，可辣，那个姜吃的可辣了。我就吃姜烤出来姜哈，吃有点辣，但也别散寒。有的蒸米饭哈，将那米放到水里头，蒸到半熟再捞出来，然后再放入锅里头蒸。怪麻烦，可麻烦了，吃了应该怪好吃。你看，你说把它这放上去，哎，这的话里头是，然后你看再一放下，好。给咱把端去了。啊，中啊。这姜汤好的。先冷一会儿再喝吧。啊，还有点，还有的。